蔡依林现在已经来到了我们缓缓到我们的这个岸边了。哇，小天后蔡依林搭快艇乘风破浪，粉丝全疯了。不过今天风浪很大，让她跌跌撞撞。好，站稳了以后，这个地方稍微看一下啊，又太不稳了一个。现在，好，现在媒体朋友们都非常迅速的都。好不容易摆出大鹏展翅，但是快艇却不给面子，晃啊晃，让九令想好好拍照都没办法，只好照片拍一拍，赶快上岸。嗨，大家好。九令发行 DVD， 噱头十足，先做快艇，再点燃大炮。不过看他怕怕的模样，还硬要转身拍照，果然意外发生。再往中间移动。不小心碰到了啦！来不及啊！还好。再看一次，九令转身拍照的时候，仙女棒不小心点到引信，活动到大炮已经点燃了，让九令好尴尬哦。因为刚刚我今天要帮九令澄清一下，因为台上的那个灯光太强，其实有点看不太到。刚在开的时候还没有觉得，但停下来的时候就觉得那一股那个波浪来袭的那种感觉，就是踏到陆地上的时候会有一阵觉得不太习惯这样子。没关系，粉丝不介意，只要有新设计活动，就算突贼，大家还是看得很过瘾吧。轮球一下选涂佑成、唐宗翰在台北报道。